我们这一款产品是太阳能帽子，是可以给手机充电，光基本上都是吸来，然后用来发电用，遮阳效果很好。全球第一款可以佩戴的太阳能板，其实它上面都是太阳能板，然后可以发电，只要有阳光，它就可以给手机充电，然后它的充电功率是12瓦，3小时就可以给 iPhone 15充满。正常应用的话，比方说徒步。然后钓鱼都可以佩戴它去，因为它很轻，它只有370克，跟正常的帽子其实重量差不多。